小朋友一碰河水，然后冷热交替一下，又导致小朋友咳嗽了。白天对，白天稍微咳一下，但是有寒。它晚上咳是有寒气，肺里面有寒气的。然后你是那种抗生素啊，它是清热化痰的药，它没办法排寒，所以它只会晚上咳，就好不了。它白天会好一些。它应该之前白天晚上都咳。对，白天咳。在我接诊的过程中，有些小朋友咳嗽已经治好了，然后在调理脾胃的阶段，天气一炎热，家人就会带小朋友去玩水，去漂流。本来小朋友脾胃功能已经恢复了，长时间玩水的话，会导致小朋友寒气再次入体。他舌苔这么厚腻的话，他肯定没有胃口吃东西的，很多邪气堵在体内。而且中根部还比较偏黄，有点积食，这还是。因为夏天的河水是很冰凉的，小朋友一去漂流，一去玩水，一去游泳，又不注意及时擦拭身体，一吹冷风就会容易导致受凉，寒邪入体。这种时候，家长如果咳嗽不重的话，可用艾叶水泡下脚，把寒气逼出体外。如果咳嗽很频繁的话，一定要通过中药去介入，不然寒气入体的话，就会容易导致小朋友反复咳嗽。